我们碟盘上面有 EP 的涂装，然后 EP 涂装的话，等一下会出去试车把它磨掉，还会交给你，不然你在刹车的时候会听到半夜有人在那个声音就砰砰砰。因为它如果漆没有溶解的话，它的皮跟盘会粘住，然后你在踩刹车就会听到，有点像半夜鬼敲门的感觉。对，所以我们会要求店家都要把它磨掉才可以交给客户，不然有的客户出去，我说你有磨吗？他说我没有磨，我想说客户自己磨，就我朋友开出去没有刹车，然后请他又开回去给店家磨合，就有这个问题发生。安全还是很重要的。